欢迎你们。哦，你确定你是外国人？哦，好久没刷到你了，能下次点个关注。生活里不喜欢，但是表演里说话这样的挺有意思。是的，你们这个话就是节目效果，玩游戏吗？不玩。休想哈，休想坑我好姐。我问你是哪儿的？我是广东江门的。是的，你们是哪儿的？哦，傻逼呀！旁边的那个炉子是真的吗？后面那个壁炉也不是，它是氛围灯。欢迎大家，有没有第一次来的朋友？新人新粉丝还没看过猪肺里面是什么样的？想看的话，你们扣个6，人多的话我们就给大家切开看一看。欢迎首尔的朋友，嗨，欢迎你！欢迎思密达，欢迎你！欢迎尾巴，嗨，欢迎你！胡子是道具。